上面那颗其实不是在拍照用的，上面那颗叫做记录距离资讯用的。它在每一个像素都会记录那个，比如说我拍到你，你这个人的跟我的距离有多少，它都会记录在里面。对，那但是它拍起来的相片的大小是跟一般的相片其实是一样大的。对，它不会说一张拍起来要20几枚大这样子，那它拍起来是一般的那种相片大小。那它记录下来要干嘛？那等一下我们会继续再讲好。那记录下来之后，那因为有距离的资料之后，所以它可以去知道前面那个人离他多近，离他多远，所以你只要点前面，它就前面就会对焦，后面就可以做一些散景。所以你如果点到后面去，后面就会变成对焦点，那前面就会散景。现在点后面后面前面就变散景这样子。而且它这个很方便的就是说，你不用特别去选一些叫做景深模式，它只要相机一拿起来，随便一拍都可以。对，所以如果我现在拍起来，拿起来一拍，大家也都可以做出这样的效果。那在 U-Focus， 刚刚讲的是U-Focus 的功能哈。那在它的进阶功能部分，它还有一个前景凸显的功能。那前景凸显的部分的话，就是利用 U-Focus 的散景去做一些特效。那散景我所谓散景是模糊的地方哈。那在模糊的地方做什么特效呢？它可以做素描的特效。那做素描特效，大家就觉得前面的人更凸显、更立体。那它还可以做模糊缩放，那就看起来很有速度感。那这待会我们都有一些示范照片再给大家看。然后大家可以把后面变成像卡通一样的模式。那另外就是我比较喜欢用的是这个效果，就是后面会变成灰阶。那在这4个效果都可以让前景变得更凸显，就是说你的主角会更跑到前面来。那接下来这个魔法幻境这个是应该是我看过全世界最文青的一个功能。我有没有看过哪一个效果这么文青的？那它怎么文青法呢？我们现在看它第一个那个。对，它其实利用景深的效果，景深的那个资料，然后搭配上一些特效，所以那些特效好像有些会浮在你的眼前，有些会飘在你的后面。那它有4个季节可以去做变换，那这个是夏天的风景，是蒲公英。接下来还有冬天的雪花。它那除了这样子以外，它其实还可以去搭配一些日期的资料地理资讯，那就可以搭配在影片跟照片里面。那它还有一个另外很厉害的功能，就是魔法 PPO。一般的话，我们要把一个人组合到一张照片组合到一张照片去，我们一般电脑都是用什么？应该用 Photoshop 嘛。就是我想大家应该都可能会用 Photoshop。那其实在手机上就可以用，我们就可以把人另外一张对的人剪下来贴上去。它除了可以当前景以外，这个人还可以在那个女生的后面。那这个待会大家都可以实际拍照起来试试看。只要选择特效里面的魔法 PK 之后，大家都可以试。它可以用辨认人脸，然后把人的轮廓裁下来之后，往前景后塞或往后景塞都可以。另外，这个 Dimension Plus 这个也很厉害它也是利用一些景深资料，然后你只要手机做一些摆动，它就会呈现多视角。就是好像你是在从旁边这样偷看它，从旁边偷看它，从下面看，从上面看，就会有呈现一种多视角的一些3D 功能。那我想，这是除了那个 Ultra Pixel 在里面景深相机以外，还有一个很屌的，就是它的视讯镜头，视讯镜头500万像素，其实应该现在很少看到了，应该是算是非常非常高画素的一个自拍。那自拍起来高画素的话，放在脸书上也比较好看，要给拍也可以，给拍更漂亮。好，接下来有人知道这个150是什么吗？在人的生活中有150次，一天会做150次一样的动作，解锁。对，其实就是解锁。
对啊，像我们一般在等公车啊、等捷运啊、拉捷运啊，最常做的动作就是手机拿起来，滑一下，滑一下。那其实 HTC 很贴心去设计了一个叫做 Motion Lamp 的功能，它其实就是会让我们去常做动作，去把它简化。那它有一个比较很有趣，就是说你只要屏幕点2点，它就自动开启屏幕；再把它点2点之后，它就把屏幕关起来。另外的话，你只要把手机往右一滑，那它就会出现滚屏；往左一滑，就会出现我们传统的首页。那如果是由下往上滑的话，就比如说你刚刚在看 Facebook， 然后把屏幕关掉，那你再往上滑一下，屏幕关起来之后往上滑一下，它就会回到 Facebook。对，那另外如果由上往下滑，好，你只要打给某某人。打给 Vicky， 他等下电话就会打给 Vicky 这样子。如果你里面有他的电话的话，所以大家等一下可以要一下电话，没有，要一下电话记录一下啊。不过这等下要装SIM卡才能启动这个功能OK， 好，那其实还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功能，就是说电话来了，我们通常的动作是什么？拿起手机解锁，然后接电话。不用啊，就是拿起来，家人把只要拿起来放在耳朵边边，就可以马上接听电话。另外的话，就是在手机那个拍照的时候，我们拍照应该非常常用。那我们其实只要把手机一拿起来，横摆按音量键，它就是自动启动那个相机的功能，是不是很厉害？很厉害，鼓个掌好不好？那接下来我们其实有一个更厉害的东西就是它可以键这个东西。我想大家应该都叫它动动手，对不对？那它正确名字叫 W。然后我们把它装上去哈，那装的时候也很容易，就轻轻拨上去就可以了。那装上去有什么样的功能呢？我只要轻轻点2点，时间就会跑出来，然后它底下也会跑出一些那个气象的资料，如果你有未接来电的话也可以，就会出来。那一样我们把它往上一滑，往上一滑的话，那它也会出现一些就是如果电话来的时候啊，你往上一滑就可以接电话，然后往下一滑就可以把电话挂掉，就是你就不用再打开盖子了。那另外的话，你想要拨电话的话，我们刚刚是有讲说那个荧幕往下滑的时候，可以去那个用语音控制，对不对？那所以荧幕盖的时候，你往下一滑，你只要想打给 Vicky， 还是就会打给 Vicky。好。那接下来呢，我就来示范一下刚刚我们讲的那些拍照的功能哈。那这时候我需要一个麦克风架，谢谢。这刚刚在那个刚打勾写下来手机上拍的哈，这小弟的自拍。那我们刚刚讲了说要怎么用 U-Focus 呢？我们只要按下面积。开始，然后我用到那个另外一个功能去。我们只要按下编辑，按一下 U-Focus， 只要点到我的脸就清楚，后面就模糊。如果看着我很丑，不想点我的话，点后面的路人，我就模糊了。OK， 这样是不是很神奇？所以如果说你要看到后面路人很不顺眼的话，你就可以自己就把后面路人全部去除掉。那现在我们刚刚讲的简体凸显这个也很厉害怎么我变黑板了？真糟糕呢，就是相机启发我。OK， 点前面的话那后面就变成素描。好，点后面的话前面变素描。那在这灰阶部分要出这一直变黑白。点我的话，人生就是彩色；点后面我的人生就是黑白的。那如果卡通部分的话，我其实还蛮喜欢这个功能的。那我喜欢的功能不是把我自己变成不是卡通的样子，而是把我自己变成有卡通的样子，然后后面变成真实。那这样照片非常特殊。那另外一个模糊缩放这个功能我必须要用另外一张照片来示范给大家看。这个是我早上拍的高铁它现在是静止的。那我只要用前景凸显的功能的缩放模糊，这个看起来很有速度感。
好，所以像我女儿在跑步啊，帮她拍照，然后她说我看起来怎么跑得很慢，我就把它按下去，我哇，今天怎么跑得那么快？那这个都是那个 UFO 的一些运用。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刚刚的魔法幻境部分了哈。那我这边已经有做了几个示范的袋子，这样有没有很给白？有没有很清？是，它只要随便一开，然后加上这个特效，它就可以做成很像偶像剧的动作。这个是樱花，有没有很赞？那接下来，如果像那个冬天的时候，就可以拍像这样雪景，好，有没有很像在拍偶像剧的感觉？好，夏天的话就是蒲公英，对，所以其实这个东西档案又很小，它可以转成6秒的影片，那你存到 Facebook 上也很容易，所以那你也可以当成照片把它传上去，这是非常厉害的功能。那我们讲到那个魔法拼贴的地方。那今天早上我也是拍了一张那个办公室里面的花的照片。那画了照片之后，然后我女儿说她想要站在花上面，她就站在花上面。结果我帮我小女儿做完之后，我大女儿说不行，她也要做，然后所以我就随手就帮她做一下。我大女儿也站在花上面。那这些东西都只要用手机就做得到。对，那你就不用再把它传到电脑里面，跟 Photoshop 半天，然后又去背又去不好。对，好，那这样子非常容易。那如果你想要做更好的情境的话，就是我拍一张咖啡的照片，它能做什么？找个美女泡在里面，不是很棒 ？OK， 那讲到这边，大家是不是对这个手机是不是觉得很好玩？好，那待会大家其实就可以去实际试试看这些功能。那我觉得这些功能就是最方便的地方，就是随手拍都可以随手去做。好，这是我觉得它最厉害的地方。OK， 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各位。谢谢。